朋友们，大家好，大家好。今天是2025年的11月6日啊。我们发现啊，就很多人在网上啊都抱怨自己的生活过得没有过去好啊，就这些年吧，就这些年。那大家觉得是不是换一个环境啊，换一个国家啊，会不会好一点？但事实上呢，大家也都发现，就是越来越多的人啊，就是换了一个国家，其实也没有变得更好啊。就像你前面跟我说的，你说什么欧洲、什么意大利啊、什么还有法法国国。啊，就是很多人都热水澡什么都洗，都在喊贵，是吧？对。啊，还有就能源的价格吧，主要是能源的价格啊。还有你说俄乌战争一开始，你说有一个人多少？对，他说他2年的水电费加起来是8万多人民币，就一家3口正常的用量，一个公寓90平米的。对，所以这个是非常的夸张的啊，非常的夸张。那么明明我们都其实挺努力的，对吧？大家都努力的学习，努力的工作啊，但为什么回报却越来越少，这个生活越来越困难呢？对吧？今天的这个视频呢，其实是非常敏感的啊，就有可能这个视频发了以后，大家都不一定看得到啊。但是呢，我们还是想把它录出来啊，就告诉大家，因为我觉得这个对我们觉得反正看了觉得很重要，对大家来讲呢，我觉得也是都非常重要的啊，因为这个跟我们的生活，对我们的未来，我觉得都很有关系啊。或许看了这个视频以后呢，就我们可以解决问题，对吧？就不会让自己再越来越穷下去啊，好吧？那么现在我们就开始了啊，就我们大家就发现啊，就买房、看病、教育都在涨价，但是工资呢、收入呢，要不就是没有改变，要不就是工作也找不到，要不就是轻微的、微薄的工资，对吧？那么这些钱，对吧？就你都到哪里去了呢？大家为什么就越来越穷呢？这个和我们从学校里面学的，然后跑到社会上去，感觉好像未来好像告诉我们的都是一片光明，对吧？一片憧憬。但现实到社会上，为什么这样，是吧？那么反正有很多原因啊，比如说我们听到的很多原因啊，什么经济下行啊，什么移民太多了，还有什么WTO 什么全球化，中国把钱赚跑了，就是什么全球化不行啊，对吧？或者说什么能源价格上涨了，反正就是想一想啊，总是会听到很多种道理，很多种理由，对吧？对。但是你好像仔细想想，又觉得也不全是这个道理啊。那么今天呢，就是有一个非常权威的一个报告，这个报告呢叫《全球不平等报告》啊，它就发布了。这个报告呢，它就告诉我们，从2000年以来啊，就2000年到现在2025年，快2026年，25、26年来，全球最富的人全球最富的1%的人群，拿走了41%的财富增长，而全世界最穷的50%的人，就一半的穷人，只分到了1%啊，所以这个是天和地的差别，对吧？那么这个报告呢，绝对不是一个什么不知名的，或者说是我写的报告啊，这个是一个非常权威的啊，是由诺贝尔经济学奖的得主，美国的经济学家约瑟夫·斯蒂格利茨带领团队完成的，并且呢，他也不是什么受那种就是说什么利益集团或者说有一部分什么人让他去写的委托他的做这份报告的呢是20国集团就是 G20这个组织正式委托他的那么这个斯蒂格利茨呢，他在采访中他就说他说现在是一个多维度的危机，不只是经济还有民主。这个报告呢，它就显示了，对吧？最富有的1%的人，平均每人增加了130万美元，而最穷的就50%的人，只多了585
美元啊，一个是130万美元，一个是585美元。这个意味着什么呢？这个就意味着你我还有就是镜头前啊屏幕前大多数的普通人，对吧？哪怕我们再努力，我们都很难突破这种阶层的这种顶。所以呢，我觉得大家看完这个视频呢，首先对吧，就心态要好一点，对我们各自身边的人呢都好一点啊，因为我们能遇到的人呢，基本都是跟我们差不多的，对吧？就那个1%的人，我们是遇不到的，我们都不知道他们在哪儿，大家在哪儿，对吧？我们其实大家都是一些普通人，都是一些底层，对吧？就没有必要啊，为了争那个1%的增长，那就互相卷，互相非常去拼去抢，对吧？因为伤害的都是我们自己，都是我们最底层这些人，对吧？那么话题说回来啊，就这个不仅仅就是说只是钱的问题，因为这种财富的不平等呢，现在慢慢的呢就正在变成教育上的不平等，健康上的不平等，最后概括成就是机会上的不平等。因为你没有钱，你可能就看病啊什么的你就不行，对吧？你可能就会比富人要死得更早一点啊。那么教育也是的，就富人他更有机会得到好的教育，对吧？他的子女什么，但是普通人就很差，对吧？就变成一种循环，是吧？那么报告他还发现啊，在高度的不平等国家呢，民主倒退的几率呢是公平国家的7倍啊。因为民主它也分的，就有些是就是好一点的民主国家，有些它就是民主质量没那么高的国家，对吧？那么它是高度不平等的国家，倒退的几率啊，就是比公平的要差7倍。那么为什么呢？因为就这个财富它集中在少数人手里的时候呢，他们就能够影响法律、政策还有舆论啊。那这个民主呢，它就会变成有钱人的民主，对吧？就像比如说像老川，他就可以造一个自己的社交媒体平台，然后你像那个马斯克，对吧？他就可以买下一个什么社交媒体平台，或者说这种 Facebook 啊、脸书啊这种，对吧？他就可以自己就是那个去发表舆论，对吧？像这种 TikTok 什么这种也是一样的，反正就差不多吧，就这种意思，对吧？那么这个斯蒂格里茨呢，他警告他说，一旦不平等过度呢，就这个不平等就是太倾斜了，这个天平，对吧？那倾斜一点点问题不大，太倾斜了以后呢，富人呢他就会制定规则呢，他就来保护自己的财富因为就是说他的力量就超级大了，对吧？我们呢正在进入一个富人写规则的世界上层用资本左右政策，下层呢就普通人呢就失去了话语权。这个呢就是全球财富集中背后最危险的后果。其实这个很可怕，为什么呢？因为之前我们都知道，比如说你2000年、2000年到现在25年、26年，现在才是好像右翼的声音，就世界向右转，对吧？之前都是左派在当权，就这个世界整个都是左派在当权。左派按理说它是给老百姓更多的利益的，就给普通人更多的利益的。对，在就是左派当权的这个时代，居然还就是这个天平倾斜的这么严重，就有钱的人这么有钱，就拿了41%的这个财富，穷的50%人只能拿1%，对吧？对，那这个右派当权以后，这个世界会变成什么样？是吧？当然了，也有可能会反转不过就是说理论上找不出什么，就逻辑上找不出什么道理，对吧？因为按理说左派的，除非那个左派是假左派，是不好的，对吧？那么与此同时呢，报告还指出全球25%的人口，就1/4的人口，
差不多23亿人正在经历中度或者严重的粮食不安全。它也就是说什么呢？就4个人当中就有1个人是经常吃不饱饭的，是挨饿的啊，就饭都没吃，就吃不饱。但是像亿万富翁的财富呢，他们已经相当于全球 GDP 的16%，超过了历史记录啊，就已经是历史最高了。从2000年以来呢，全球越来越多的财富呢，被锁在极少数家族和企业手中啊。更糟糕的是什么呢？就专家预测啊，未来10年将有70万亿美元被继承给下一代的富人。这个意味着什么？就贫富差距不但没有缩小，还在世袭化，就他们还要传给自己的后代，对吧？那么富人呢就会越来越富有，穷人呢就会越来越穷，对，就越来越穷，就很悲观的讲，就会越来越穷啊。那我们做这个视频的使命是什么？就是不让大家越来越穷下去啊，想一些办法，对吧？越来越富不敢说，但是希望能够不要越来越穷，对吧？那么大家肯定会问，是吧？这些富人到底是谁呢？是谁啊？就把这些财富就拿在手里啊。那么另外一份最新的报告呢，就给出了答案啊。由税务正义网络发布的2025年税收公正状况报告啊，这个报告揭露仅仅在西班牙2016年至2021年，因为跨国公司避税损失了330亿美元，差不多是310亿欧元这个税收，这个是避税它不是偷税，它就是避税，对吧？所以以前我经常说，我说什么有钱人他们去哪里避税，就这个意思就有钱人都是就不怎么交税的，或者交很少的税。其实越是就普通人交的税是越多的那么这个310亿欧元呢，它相当于西班牙医疗总支出的5.7%。也就是说呢，这笔钱原来就可以解决医疗问题，你可以就造医院请医生改善什么这种药物或者什么东西的而且这个西班牙呢，它不是唯一的受害者。这个报告呢还列出了一份名单法国损失了1168亿欧元，德国1090亿欧元，意大利220亿，英国535亿，印度880亿，中国410亿，美国5730亿欧元。那么全球一共损失了1.7万亿美元那么很奇怪，对吧？就这么多钱损失了，那这个钱就被谁拿走了呢？是跨国公司尤其呢是美国的巨头他们呢把利润呢就转移到避税天堂比如说什么开曼群岛爱尔兰卢森堡对吧？在那里呢几乎他们就不用交税而且呢就是美国就美国这个国家呢，它就正在转变成避税天堂它是世界上最大的经济体，对吧？就报告指出2017年老川呢他就通过了一个减税与就业法案他把企业税呢从35%降到了21%。那因为这个法案呢，那美国的大的公司，对吧？那些财团就大规模的把这个利润呢就运回到美国因为这个税低了嘛，它就让这个税收变少了，对吧？就因为这个问题呢，美国它自己损失了2710亿美元，而就是被它转走的这些国家，对吧？因为美国的这个企业避税呢，又损失了2240亿美元那么这些美国科技巨头的真实的税率，对吧？比如说像这个视频公司，对吧？这个视频公司，还有亚马逊
啊，还有那个 Facebook 就是 Meta 啊，从30%的税呢降到了只有10%左右。还有就是苹果啊，苹果从66.8%的税降到了只有8.5%啊，就这个税那为什么降那么多呢？啊，我告诉你嘛，你就别急嘛啊，下面会说的啊。那所以呢，就是等于他们的税啊，就这个幅度就很厉害，对吧？因为他们不是把零头去掉，他们是把前面的大头给去掉了，就留下一个零头，对吧？啊，那么就要回答你说的啊，就他们怎么搞的啊？首先呢，就是利润转移啊。利润转移呢，就他们因为是跨国公司嘛，它有很多个公司，对吧？那么它呢，在低税地区呢，它就报利润。就它赚钱的这个利润申报都是在低税地区，都是在免税的地方，对吧？它就报，因为那个少收税或者不征税。但是在高税的国家呢，它就报亏损，对吧？因为它有支出啊，有什么全报在这个高税的国家，这是对吧？还有呢，就是无形资产操作啊，就把什么专利啊、商标啊、软件版权啊放在这种避税的地方啊，那这些无形资产在那里操作。还有就子公司交易，对吧？子公司交易就内部费用啊，什么特许权使用费、转移利润，对吧？其实就是等于自己买自己的东西吧，就可以了解这个意思啊。还有就是最牛逼的，就信息不透明，对吧？拒绝公开真实的税务数据啊，就是他这个公司大到一定的程度了，对吧？就制定政策啊，或者说就会有那个，反正就政治上嘛，就是他就可以跟普通人不一样，对吧？而呢，就这个美国呢，他还拒绝采纳 OECD 的自动信息交换标准啊，让它成为就是全球富豪啊藏钱的地方啊。那么为了堵住这些漏洞呢，对吧？这个 OECD 呢，国家已经都同意啊，对这个大型跨国公司呢，征收15%的最低税率啊。欧盟也在推行，就是你这个他一会儿这样减免，一会儿那样减免，那么这些公司都等于到最后都不肯交税了。对，所以这个 OECD 呢，他们这个组织呢，他就强行，对吧？就搞一个最低的税，就15%，因为你这公司不可能不赚钱。对啊。像这种巨头，对吧？你不可能不赚钱。那这些巨头，他在申报啊什么当中，他给你搞的都是亏的，是吧？啊，所以就他们制定啊，就最低要15%的这个最低税率啊。欧盟也在推行。那么这个 OECD 呢是什么呢？大家都可能不知道，对吧？这个呢就是经济合作与发展组织啊 ，Organization for Economic Cooperation and Development 啊，缩写，它呢是由一个高收入市场经济体国家组成的一个国际组织，它的总部呢是在这个法国的巴黎，它的成员国呢都是发达国家，比如说美国、日本、德国、法国、西班牙、英国、韩国啊，他们呢就共同制定全球经济的这个游戏的规则啊，但是呢。当这个15%的最低税率的规则，就大家商量好出来以后呢，就很戏剧的事情就发生了，啊，就这个美国它退出这个组织了，好吧，这个我视频里面也不多说什么，对吧？反正你们自己看的人，你们心里面怎么想啊？你们留言区，对吧？讨论。那么南非总统呢，拉马福萨在 G20 报告发布时候呢，他就说啊，他说。不平等是对人类尊严的背叛，是包容性增长的障碍，更是对民主的威胁啊！如果富人能通过制度避税、操控政策、影响政治，那我们普通人交的税又到底在养谁啊？那么这个诺贝尔的经济学家，对吧？得主斯蒂格利茨警告说啊，现在是一个转折点，未来呢？会是一个由极少数资本掌控的世界，啊，还是一个人人都有机会的世界啊？取决于我们现在的选择。这个诺贝尔的经济学家他觉得现在是个转折点啊。我觉得啊，就我说实在的，我就觉得就是说，
靠什么他们说的这些什么提倡什么政府去怎么弄啊什么，我觉得是没用的，没用的啊！我觉得就是这个情况只能靠自己，还是像我之前的视频里面说的，就你靠不管左派右派上台都没有太大的就是根本性的改变。对对对，因为就像前面说的，左派搞了那么多年，对，就这个财富这个报告一出来，大家就吓一跳，对吧？我看了就吓一跳，那如果左派都这样，那右派上来又会怎么样？就你自己的人生，右派的上来20年，我都说不定已经没有了，对不对？所以就是告诉下一代啊，就是千万不要信这些东西，你必须自己得努力，对吧？好吧，我们也不去什么批判什么东西啊，我也不说什么很丧气的话，那个没有意义，那个没有意义。我觉得我们要说点实际的东西，对吧？就是怎么样来改变这个局面，来从我们普通人可以做一些什么东西，对吧？你先说还是我先说？你有没有什么啊？我先说吧。那我就说你补充好了。首先，我觉得就是作为普通人啊，就因为我们是没有资源的，也不是什么家族的这种后代，对吧？所以我们只能够就是节省啊，没办法，就是你必须有这样的一个时期。你从一个就是卖体力啊，就你在工作的时候，你只能去卖力，去尽量赚钱啊。就像我说的，我录这个视频赚一杯咖啡钱，对吧？可能录1万个视频就1万杯咖啡钱，就这个没办法，就是你前期的积累就是这样子的。然后你说什么累啊，什么人消耗啊，什么，只要你活着，你只能够去先这么做，然后积累到一定的钱啊，再开始考虑投资，对吧？就你看这些名单里面，谁利润最高的，税是那个最那个的，对吧？你就买它，你就投资它啊！你投资它，反正我们说了，不能保证你发财变富，对吧？但是就起码你不会越来越穷，因为你现在如果不做点什么，真的会越来越穷。就这个报告它已经就告诉你了，而且未来就是现在这个速度加快了嘛。就像你以前，比如说我们以前觉得，可能啊今年。就比如说今年赚的少，那么去旅游什么啊，就不要买公务舱了，做个经济舱，对，或者什么。现在感觉是什么？就你觉得这些人说什么电费都快用不起了，什么洗澡都就这种最基本的生活，我觉得大家好像都会为此焦虑。对，而且就绝对是这样啊！我绝对没有瞎说或者什么制造恐慌气氛啊什么，就大家自己去，不管你是国外的论坛还是你到什么中文的论坛里面去看一看。对吧？就可能别的国家稍微没那么贵，但是我认为也差不多的。就这种通货的膨胀，是全世界的，尤其像欧洲是特别严重的啊，真的是特别严重的。所以就是只有产生积累，然后去投资啊，然后生活当中尽量就是能省的就省，对吧？比如说什么买衣服啊，对，买衣服我觉得我们就每次趁打折季买吧，而且就是只买一些基础款的，就不要再去追求那些就是潮流啊、样式啊什么的，我们反正就在奥特莱斯买一些这种基础的款式。对。然后还有就是平时就是我们日常的开销，我们也可以少喝一点酒啊之类的。对，就是我觉得。什么奥特莱斯去买东西，我觉得所有一切东西，就比如说我买这种电脑，我买电脑，我当时觉得欧洲很贵，它这个税21%，对吧？我就从美国去买，因为美国它原价低，而且我也不买最新款，就像以前，比如说什么苹果手机出来最新款的，对，我们就会想买，对，我们就会想买，然后原来那个都不知道怎么就放哪，就一丢，也不去把它卖掉，对吧？现在就真的要精打细算，就你必须得什么追这种东西就没有意义了，你就这种苹果手机一个可以用很多年，是吧？都不用买最新款，而且就是说你要买最好能够买什么二手的啊，买一些打折的啊这种东西啊，就尽量吧，反正做到这种方面的节省啊。还有呢，就是我觉得，投资对吧，也是有投资自己，就你自己的认知和意识，你真的要去提高啊。我觉得就是。比如说整天刷那种什么短视频啊，对，抖音啊那种乱七八糟东西，这种东西我觉得一点意义都没有。说实在的，就我从来不刷这东西。就这个平台，前2天有人问我，他说什么
抖音什么东西你怎么看，什么跟这个 YouTube 比较什么，这种短视频我是从来不刷的啊，我全愿花这个时间去看看书。我以前打游戏，我现在游戏也不打了，对吧？就我抽烟也不抽，喝酒偶尔喝一点点，对，都是没酒精的酒，那也不叫酒，就没酒精就不是酒，对吧？就是饮料，那就饮料。然后就打游戏我也不打了啊，就基本就是看书，就是你要提高自己的认知，因为我觉得未来这些年真的会越来越难啊。那你就是投资自己，健康也是的，就你自己健康一点，就你能够拼得长，对吧？你活得长寿，那你的投资你是通过复利一点点钱积累，这也是好的啊。就不要去做那些急功近利的投资啊，什么做那种发财梦啊，我真的觉得不可能，因为这1%的富人，他们才真正的是掌握着财富的密码啊，其他的人真的就除了这1%的人，其他人基本都是一样的啊，真的是一样。就你能看到的人，你看不到这些人他是1%的人，你能看到的这些人啊，跟你能够碰得到的这些人，基本都是一样的。所以他们吹什么牛逼，跟你说什么有什么好的投资能够发财什么，千万别去信啊！就所有的投资是慢慢积累的，一步一步来的。就这1%的人，他也是慢慢积累，通过很多很多年的积累，家族的积累，然后到了现在，他慢慢的才加速的，他不是一下子就那么加速的，他也是通过很多代慢慢这个传承过来的，对吧？啊，我觉得就大家也不要气馁吧，是吧？啊，就慢慢投资自己，然后学习也是的，对吧？反正就是说你提高你自己，然后在最初的阶段，你只能是通过这样的努力啊，没有什么别的办法，好吧？那我也欢迎啊，就是大家你们有什么想法，对吧？也可以跟我们一起讨论，好吧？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没有了。好吧，好吧，那今天就先这样了，拜拜。拜拜。